台币平破底，联准会强升息，如果接下来货柜航运股又变潜水艇怎么办呢？它已经是潜水艇了，但别忘了一件事情，潜水艇有时候也需要浮上海面去换一下空气。听股票的脉动，这里是今天雷点 DISCO， 一同掌握股市讯号，我是股市声音魔法师婉伦，让我们来赶快欢迎股票会说话的杨天迪老师。婉伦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杨天迪。我们直播节目这么辛苦，赶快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哦。马上邀请老师跟我们一起看今天的迷因梗图，台股大地震哦，千万股民其实就如同这一张图一样，当我们的股市受挫的时候，大家都想要赶快逃跑，台股大地震，赶快逃出去。像是最近货柜航运股减资受挫，是不是长荣跌到散装吃饱呢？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这个货柜轮跟散装轮他们运的是什么。货柜轮主要运的是工业成品，但散装轮运的是什么？原物料，好，这个类似这样的结构，包括铁矿砂，运的东西不同，所以使用的方法是不同。这个长荣跌倒，散装吃饱，长荣跌倒关散装何事啊？但重要关键点是我们要看整体的结构啦。最近的散装轮好像有了一波小反弹上来，哇！那主要原因就是 BDI 指数往上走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运煤，而现在进入冬天啦，包括了中国，包括了欧洲，是不是都要开始抢煤大战啦？对散装轮就受惠，但整体的航运它其实是不乐观的啊。以前我们常在讲航运为什么运价会往上涨，是因为供不应求。那现在的下半年的航运它是怎样？需求增加 1%， 我的运力增加 3%。 对，运力就是供给，所以供给就大于需求了，这就是为什么最近的航运股一直往下掉咯。那明年的航运股又怎么样呢？那更惨，明年的需求根据机构的预测增加 3%， 但是呢运力增加 7% 到 8%，那供过于求更严重，航运股的未来会不会成为潜水艇？它会变成铁达尼号，就沉在海底了。所以我想短线上面来讲，他们或许会有跌升反弹的机会，如果手上有的记得弹上来之后要找机会出掉。谢谢老师。老师你听，命运在敲门，命运在等待啊！让我们赶快来听贝多芬这首命运交响曲吧。回到今天来点 DISCO， 我是婉伦。刚刚我们听到的是脍炙人口的第五号交响曲，为什么要选这一首命运呢？因为这礼拜是超级央行周，本周将决定许多国家股市的命运哦。老师，那我们接下来要留意什么呢？本周要注意的应该是 FED 的升息，是、不过我们在录影的时间并不知道 FED 会升息几码，那如果真的升息三码或者它升息四码怎么办？最近美国股市为什么一直探底？其实记得一件事情，就是鲍尔啊，他其实并不希望股市涨，所以他在升息的动作当中他也会不时的恐吓股市。不过股票市场的结构并不是因为你恐吓就会一定会一路的栽下去，它是回到有没有回到合理的价位区，这才是关键。所以我们就观察一下美国股市在这个 FED 升息之后它的一个反应如何，从今年的元旦一路杀到现阶段似乎都没有停止，所以我们的空头已经进行了大概八个多月。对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会不会有一波因为 FED 这个升息之后后面出现所谓的跌升反弹的一个行情，我想这应该是值得关注的。另外我们有发现驱动 IC 正在盘底哦，明天是不是有机会迎来反弹呢？老师，最近这个面板的股价在往上跑嘛，那同样的逻辑，那面板驱动 IC 会不会涨？其实要讨论一个关键，一个叫做本质，一个叫外在。面板报价要往上涨，它只有两个可能，一个是供给减少，另外一个是需求增加嘛，你才会产生面板的报价在往上涨，面板的股价往上涨，那就是本质。但是如果不是这个原因，而是其他的因素呢？好，这就是外在的因素啊。所以最近这个友达股价往上涨，往上涨的最重要关键在哪里？减资。所以当初这个友达的这个借券余额高达30万张啊，最近一直在回补嘛，因为你要减资了，所以相对来讲利用减资
造成轧空的角度，造成友达股价往上涨。所以友达的股价往上涨并不是它的本质，而是它的外在因素，相对来讲这个对于驱动 IC 的影响力就没那么大啦。所以当友达往上涨，你跑去买驱动 IC 就不对咯，因为驱动 IC 还在叠价哦。好，所以驱动 IC 往上涨必须要靠什么？要靠你的需求有没有拉升。这个地方就好像我在上周末，是反正我在上周末去这个麦当劳买东西吃哈，刚好有一些大学生讨论非常的一个热烈啊，就是所谓的环境啊跟遗传学之间的关系。哇，好认真。好认真，在那边讨论争论不休哈。那我听了之后，我觉得他们争论不休没有个结论啊，我就忍不住插嘴了哈。我说啊，其实很简单啊，一个是本质，一个是外在嘛。对，什么是本质？遗传是本质，对，而环境是外在因素。大家听得一头雾水啊，要我解释啊，要我去做一个举例说明。我说很简单啊，如果小孩子生出来长得像爸爸，那叫做本质，对，叫遗传嘛、但是如果长得像隔壁老王，那叫什么？外在因素啊。所以你就知道环境因素跟这个遗传的一个状况是这个不同的。驱动 IC 也是一样啦，现在驱动 IC 还在清库存，第二季跌价 10% 到 15%， 第三季跌价 10% 到 20%， 它的一个跌幅的一个情况是在加大当中，也就代表现阶段驱动 IC 并没有见底。所以当面板的股价在往上走的时候，并不表示驱动 IC 的股价也会往上走。那他们的机会在哪里呢？ AMOLED 跟车电，我想能够突围的就是你有没有跨足到车电，或者在这个 AMOLED 的这一块领域里面你有跨足进去，才是最重要的关键。谢谢老师，时间来到晚间9:59，这个时间最期待老师的睡前晚安礼物了。老师今天礼物是什么呢？对，每一次到了这个睡前的礼物，其实我都想很久，我希望给你的就是未来有前景但目前估值偏低的个股。所以今天送给大家的这档个股呢，跟伺服器相关。是，目前整个伺服器产业来看的话，还是它的成长动能还是存在的。对，好，那它主要的客户是白牌这个云端这个服务商，白牌的成长优于品牌厂，因为它的汰换率比较高，所以它的成长性比较够。好，所以这档个股基本上就是它的白牌的一个部分占它的比重已经高达70%。那根据公司的说法是到今年底会达到80%，所以相对来讲，它的成长性就出来。第二个，伺服器还有一个比较重要关键点，就是它可能它的产品是跟谁相关呢？是跟5G 基地台的一个基础建设相关，所以这一部分会带动交换器跟基地台的一个回升。所以需求来看的话，我们发现，它今年的获利有机会成长到一个股本，明年甚至有机会来到12块左右啊。所以目前的本益比呢还在10倍以下，以明年来看，包括了明年的 Intel 的新平台会导入的情况之下，我觉得它是一档非常棒的珍珠，送给各位。谢谢老师的分享，如果想要收到礼物的话，记得加入老师的 LINE 跟 Telegram。 今天的一点 Disco， 我是股市声音魔法师婉伦，我是天迪，我们下周再会咯，晚安。